Yuki 的话，其实刚刚打李睿，就是真的三分球没开。唐日辉的话，的确打尼文哈特，这个身体的差距有一点大啊。Yuki 和唐日辉啊，同样是 BO3 的一个比赛对决，双面小之后扛开。这球先犯规啊，两人的胜者成为这个2023年度总决赛的季军。是的。来看一下这边左侧突破他的招牌。对，还是给了唐日辉的犯规啊，就是如果说这个第一次跟这个 Yuki 在陆庄的赛场上碰面的话啊，确实想要这个前几个回合防得特别好很难。UK 的罚球命中，主要是你要去适应他的速度和节奏。第一名50万的奖金啊，漂亮，两罚两中。来看一下唐日辉能不能换颜色，唐日辉得篮子投开了，连续晃动之后三分球的一个出手。哎呦这球给涮了两次、啊、对，非常可惜啊。季军10000，亚军30000。看一下 Yuki， 好球，招牌转宽，4-0的一个比分。左侧突破之后找到内线的一个机会，转身打板没能命中。对，唐日辉这一局的运气确实有点差，这一次上篮包括上一次三分就是颠了两次颠出来都没打进。 UK 也是回到三分线啊，唐日辉给了一步的一个距离，还是招牌转宽，漂亮，反篮命中。对，感觉唐日辉刚从这个之前跟哈特对决当中啊，还没缓过神来啊，就属于那种紧绷的弦突然松下来了。变向之后突破到内线，你看这三个球了对吧，这一球打板没中，这局没了。还是这个突然的这个袭击应该啊，来拉回来，选的是中投大进。你说这个同样是在篮筐上涮一圈，对 Yuki 的能进，唐日辉的进不了。这样8-0第一局结束啊，3局2胜。是的，来看一下我们这一边 BO3 的一个赛制，看一下 Yuki 和唐日辉的第二局的一个对决。那我们的话现在看到的是陆人王2023年度总决赛季军争夺战。我们是3局2胜至5分钟的时间打7分，目前 UK 暂时领先一局。好，我们跨下造成 UK 这边防守犯规。看一下唐日辉点起了 Yuki， 还是得用身体往里打一打，这边漂亮打板命中。哎，这一下怎么似乎打到脸睛了，这是吧？刚那一下是打到眼睛了吗？我们也是给到唐日辉一点时间啊。刚那一球的话，看一下我们的回放，投篮这一下的话是，就前面那一下，就出手之前。决赛是李睿打尼文哈特。连续发下，对，不减速变向，再直接强杀，提前犯规。对，但他这个不减速变向，刚才这一下感觉没有用稳啊。是。他都是这个双变向。但是受伤了。看一下 UK。罚球线的一个位置，注意下10秒的进攻时间，拉出来想要投三分，
这球有点偏了，这是 Yuki 投三分投的最偏的一次。Yuki 是从打李瑞开始吧？对，这个、三分球开始不准，对，三分没了。嗯，哈特是从打车子文开始三分不准，三分五比零，似乎是想还给对手一个零封。对，感觉唐辉可以拿下第二。哎，这加分加不对，对。Yuki 这个三分球还是没有找回来状态，对，跟之前这个哈特有一阵儿特别像。好球，这一招的话其实左路的突破唐仁辉其实用的比较好啊，我觉得对 Yuki 来说这一招也是比较有优势的，一招先吃遍天的话可以继续用，两个人都送给对方一个零封啊 ，Yuki 八比零赢唐仁辉七比零赢 Yuki， 你看不到这个，又不是连发对吧？是，你这打出了一个似乎类似于连发时的这种比分。对，然后有人问前面是这个李瑞赢了 Yuki 进决赛，然后尼文哈特赢了唐仁辉进决赛，现在看到是继续争夺战 BO3 的一个赛制，两个人进入到了决胜局 ，Yuki 和Yuki 和唐仁辉各赢下一局。看一下 Yuki 啊，唐仁辉这边是放一到两步的距离，因为知道这个 Yuki 现在这个篮不稳、啊、还是同样的招牌左侧突破的左手打板，两个人都很喜欢走左路了，有唐仁辉三分球，哎，越打气势越出来了，三比二，这个决胜局好看，大家觉得谁能赢 ？Yuki 还是唐仁辉？这是 Yuki 扣一，这是唐仁辉扣二，提前的犯规，两分无效。对抗之后，这球造成了唐仁辉犯规罚球，一加一。目前唐仁辉是暂时领先的。看一下这边扣二的也比较多啊，这是唐仁辉的比较多，也有扣一的。对，这局俩人就是谁赢谁都是陆正王生涯总决赛最好成绩啊。对，季军从40个球员里边打到前三、前四，这绝对是这个陆正王总决赛里边这个发挥极其出色的存在。而且其实我们的赛制不再有这种单淘，我们都是 BO3 这种赛制、真真实实体现两个人实力啊。小组赛就是昨天特别是第一天的比赛，就是40人只淘汰8个人，对，就是晋级第二天的这个概率其实非常大，对，没有太多的爆冷。复活赛也有对吧，然后 BO3 一会儿决赛5局3胜，是好球。那这样的话唐仁辉也是拿到了比赛的一个赛点5-2，只差两分、Yuki 的三分还不开，机会就比较渺茫了、再造犯规，这是唐仁辉个人第三次犯规，第三犯了，第四犯就要罚篮了。这球没给，是，那这样的话5-4，唐仁辉要把握住这一次机会，免得夜长梦多啊。哎，开始怼了，罕见唐仁辉强打对吧，是这种唐仁辉强怼式的进攻啊，这今年没有看到过，唐仁辉本身右臂就是有伤的、唐仁辉开始打身体，看一下他的发球，两发全中击败 Yuki、一发命中，对，本以为这 Yuki 背对着唐仁辉是不敢看，原来是在看大屏幕，是来看一下唐仁辉的第二发，看一下这边大进，漂亮，恭喜唐仁辉成为了陆若2023年度总决赛季军、恭喜，也是突破自己个人陆人王总决赛生涯的最好成绩，两次总决赛之旅，一次第五，一次第三，也是展现了自己在一对一方面的非常强的竞争力，当然这个 UK 的